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22课入声调。一鸭卵，二肉粽，三节鱼，四册店，五食饭，六甲意，七客厅，八麦片，九落雨，十辣条，11扣角，12物件，13搭厝，14赤字，15石头，16缺欠，17去喙，18面皮，19贴纸，20插花，21食醋，22铁链，23削甘蔗，24血管，25裂开，26纸皮，27隔断，28拍算，29爬山，30赤目。第22课入声调。一鸭卵，二肉粽，三节鱼，四册店，五食饭，六甲意，七客厅，八麦片，九落雨，十辣条，11扣角，12物件，13搭厝，14赤字，15石头，16缺欠，17去喙，18面皮，19贴纸，20插花，21食醋，22铁链，23削甘蔗，24血管，25裂开，26纸皮，27隔断，28拍算，29
八山30赤目